去溜墨呀，去奥特莱斯了。对，然后在樱桃也是这条路呀，在樱桃也是在那个地方噻。手机啊？那你不是跟我串了吗？你手机也放歌，爸爸这里也放歌，那我们两个听谁的呢？你可以看看那个 YouTube 什么，好吧？哇，前面全是大风车，你看，好多大风车。这条路好像是去拉斯维加斯了。不是，去拉斯维加斯不是这条路啊。或者老小。车是干嘛的？大风车是用来发电的。那路人差不多，样子也差不多。哎，这个脾气怪是吧？再来一张。他脾气多呀。你有脾气吗？你不是脾气怪啊？你是什么？是围巾怪。你是毯子怪。你是个毯子怪。你怎么那么贵的？这声音不贵啊？你开来了。我说的一个。然后真的是有空。这个在两门店才看。一路看一路，一路看一路。凤梨啊，一个都在平原，这个凤梨。你别看手机，我是拍照，别乱拍照。没关系，就拍吧，拍了可以删掉的，没事。你让他拍2张吧，他只要不看游戏就可以，拍照没事啊。你们觉得就是路上哪里好看，你们可以自己拍个照，是吧？对，反正就不是你们的。我也是你的东西。对呀，你是我的儿子呀。不是你。你是我的小土豆呀。你是我的玩具。你是我的玩具。爸爸说明。你们只有表现好不吵架，那我手机。下面都是你的，因为你跟什么东西都是。你们只要不要吵架，我手机才会决定给谁玩，谁表现好就给谁玩 ，OK？
然后谁表现好以后，我还会给他再买个手机，好吧？如果你们整天要吵要闹，那就谁都没得玩啊。我是 Mr. Beast 挑战用别高手机扔。对你如果挑，我就是那一边我可以啊，你如果自己是对，你可以赢啊，到 Mr. Beast，可以啊，你可以赢来一个手机，那就是你的。我可以赢了让你先个。那你赢了，那你去赢了。手机掉了就不可以，一个都不可以有。那你有本事你去赢好了，你赢了就是你的。我要弄到20多，我要弄到所有。看这都是樱桃树哎，樱桃树。我想吃樱桃。樱桃还没到时候，还要现在是草莓，在草莓的季节。还要过1个月，宝贝。这个还没调好吗？终于，快还没好樱桃。终于快懂了。还有1分钟。对，马上到了。这个，这个吧，对，好多人在这里啊！你们这个农场那么多人。Oh my god！ 忘了戴帽子给他们。这个真得好顶了。我一直都轻轻的，宝贝，放这里啊。自己摘啊。哟，聪明的嘛，还会用剪刀剪。阿拉卢卡斯老聪明。我不是也有个剪刀吗？你也自己来啊。哦，挑一个。 OK， 你们自己用剪刀剪大的。弟弟，你看这里，弟弟，这个大了。嗯，小心剪到手啊。对自己剪，挺好的。剪到妈妈手了，宝贝。放进去，宝贝。哦，这个好大，好红呀，宝贝。没有。你去前面找呀，你往前面走。很多，这得往前面走，很多。这个好胖。对，找那种肥肥大大的、红红的。这个。 OK， 放进去吧。我又看到。我看到个大。哦，哪里大的？这个小不要。这个有没有大的？ 老师，哎，吃只长长看啊？你能不能帮我拎一下？早知道我把这个，你要不能把这个放到车上去吗？那啥不是？这个呢，好像要。来过来。给你，我把它，我们先尝一个好不好，姐姐？你们要不要尝一个？我想尝这个。好，妈妈帮你尝我的，我点完很多。我帮你冲一冲。小弟，你要剪红的，要大的，OK？你看我的。蛮好呀，伊不来，剪了。你尝尝甜不甜，宝贝？甜不甜啊？甜。吃一口。啊，给我吃一口。我要吃一口。嗯。给爸爸吃一个。甜。嗯，真的甜，自己摘草莓跟外面买的不一样。嗯。好好吃。真的哈。甜不甜，爸爸？嗯，甜。
新鲜，走，给你。多采一点啊。宝宝，这个先放你那里，你拎到那里，我带他们去采。不要吃啊，宝宝。要挑大的，好不好？等我切好了再。哎，这个有点少，是不是？左边、右边哪里有大的？佳丽要挑大的哦。看这里，你看这里有啊，你看你们不捡吗？这有，这妈妈，这个给我。不能捡呀，这个。不要给妈妈捡，妈妈帮我你。这个一定很甜，这个很红。把这个给剪掉。啊，没事，不走。